就这大炉子啊，别的觉得没有。这就是最正宗的美式烤法。大家知道最大的区别在哪儿吗？咱平时吃烤肉10分钟就熟，就这肉啊10个小时起你才能吃上。所以说嘛，烤饭不怕晚。咱先来简单，咱来中国那行，咱都看懂啊，全是各种横肉。哎，上菜了，牛肉酱炸的酸黄瓜，这就是他们家的 buffalo 鸡翅。先开搓吧，我先要走一口这个小开胃菜啊，就是我之前说的这必点的 cornbread。看这面包蘸这牛肉汁多爽！这 buffalo 鸡翅啊，一定得蘸 ranch sauce。大家能看出来，这是一个整翅，就是它这腌呢没毛病，就是你外边皮吃香，里边也有这个它腌制的味道。来他们家啊，这个必点脆皮五花肉，哎，咱先尝尝什么口感。平时我也给大家推荐吃这些肉，我都会配上各种酱，但是就是这个就原汁原味，就直接放嘴里吃就完。而你第一口咬来会嘎吱嘎吱倍儿脆。大家看着这个就一堆白的肥肉啊，但是咬在嘴里是一点都不腻。这也太香了！来一口。刚吃俩了已经。就我刚才跟大家说的，这牛肉 nacho 跟别的家店的不一样在哪？它这肉是一块一块的，真的牛肉。你瞧瞧，这才是真正的 taco。这吃就得拿手吃，配点酸奶油，再来点 salsa。这可能还没来呢，完这就是我开胃菜。大家准备好了吗？接着给你们看今天的主角，本垒的烤肉拼盘。这个地儿真是热爱肉的人的天堂。我今儿我要把这吃完，我能撅回去。